傻妈妈生病了，不仅咳嗽还发烧了呢。她敲着农场老板的门也是没人回应，应该是人没在，这要怎么办呀？今天抱着小程醒来后的傻妈妈就感觉特别的冷，以前她可不是这样的，她应该是发烧了，而且现在的外面还下着大雨。不过现在的她还是强撑着身体，真是很坚强的一位母亲了。虽然她现在是生着病，不过也是没有忘记照顾农场里的这些小鸡和小猪。说到这，我都有些饿了。这么精彩的视频，当然要配一些炸鸡跟薯条，边吃边看。最近我发现闲鱼有很多的省钱神券，点击左下角上闲鱼搜省钱神券，现在还能0元抽霸王餐。我在闲鱼买了好多低价套餐，真是太省了。上闲鱼有钱花，快去闲鱼省钱吧。应该是农场老板出去了，不然听到这么大的敲门声，肯定就会出来看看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的。傻妈妈和小程在门外面等了半天，也是没有人出来。这种情况他也是不敢贸然进屋的，万一农场老板在屋里熟睡呢？不过也因为是实在太不舒服了，他和小程也就进到了屋里面。果然屋子里面是没有人的，看来农场老板早就出去了。这个人也真是的，出门的话跟傻妈妈打一声招呼也行呀，毕竟他现在是管理着这个农场的所有东西啊，万一发生什么事情，他还能及时的跟农场老板反馈呢。傻妈妈在屋里面找了找，也是没找到能吃的药，就赶紧盖上被子躺了下来。人在发烧的时候确实会特别的冷，肯定是需要做一些保暖措施的。这时的小程也是知道妈妈特别的不舒服，他就想给妈妈弄一些吃的东西，或许吃一些东西也就能好受一些呢。不过他在这个屋里折腾了半天也是没找到吃的，就剩下一些空空荡荡的锅碗瓢盆了。不过他还是在坚持不懈地帮妈妈弄着，也真的是没有办法呀，他能找到的也只有这些东西了。他这么小的孩子也是不会做饭呀，不过能有照顾妈妈的这份心已经是很棒了。小程在弄了半天吃的后也是没弄多少东西，这时的傻妈妈就起来了，她交代给了小程一个艰巨的任务，就是让他去村子里面的小商店买些吃的。这个任务对于小程来说还真是挺难的，不过看着妈妈现在确实是生病挺难受的，他也就背着背包准备出去了。